以下的分享影片以初学者的角度设计，步调比较慢和详细。如果你已经不是初学者了，可以按两倍速播放哟。今天来分享 Stable Diffusion 三个档案管理上面的基本小技巧。第一个小技巧是最基本的，就是要知道这几个资料夹的位置 Checkpoint、Wara、Extensions、Output。 简单的来说一下， Checkpoint 是所谓的基底模型或大模型、底层模型等，档案通常比较大，一般来说容量都是以 GB 起跳。 Wara 是透过训练的一种小模型，它比大模型更能把细节或风格呈现出来。 Wara 的档案通常比较小，容量大都是 MB 等级。 Stable Diffusion 目前允许一个大模型搭配多个小模型来使用。 Extensions 是延伸的意思，可以把它想成是游戏的外挂，通常是要加强主程式不足的地方，例如VAE 是要强化脸部眼睛等细节处理的问题， ControlNet 是要加强对人物动作上面的控制。再来是 Output 这个资料夹，它就是你输出图片的地方。下面让我们来说明这四个资料夹的位置。老阿贝的 Stable Diffusion 是装在一层的 AI 资料夹，这里目前装了三个不同功能诉求的 Stable Diffusion。 我们先打开这个基本款，这个资料夹点进去就是 Stable Diffusion 资料的目录，所有的目录都可以在这边找得到。刚才说的 Extensions 在这里， Outputs 在这里。让我们点开 Extensions 资料夹来看看，这边的每一个资料夹就是一个 Extensions 功能。您在 Stable Diffusion Web UI 安装的 Extension 都会以资料夹的分类方式放在这边。让我们回到上一层目录，点开 Outputs 来看看，这边会用拟声图的方式以资料夹来分类，例如文字声图或图声图等。点进去后会以声图的日期分类，再点进去就是您跑出来的图片。有些人跑多图最后失败，或是没有把图存起来，都可以在这边找到哟。再来回到安装 Stable Diffusion 的那个地方，这边有一个 Models 的资料夹，点两下进去就可以找到放置 Wara 和 Checkpoint 的资料夹。 Wara 的资料夹名称就叫 Wara， 但是这边要注意一下， Checkpoint 的资料夹名称是 Stable Diffusion 这一个哦。让我们打开 Wara 这个资料夹看一下，这里就是放置 Wara 档案的地方。你会发现这边档案大概就是几百个 MB 等级的， KB 大小的只是 Wara 的图示。再点这边回到上一层目录，让我们来看一下 Checkpoint 放置的地方，点两下 Stable Diffusion 进入，这边就是放置 Checkpoint 的地方。这边的档案容量大都是 GB 等级以上的。以上就是第一个 Stable Diffusion 档案管理最基本知识，也是一定要知道的知识。再来要说的技巧都会使用得到哦。第二个技巧就是如何解除不要的 Checkpoint、 Wara 和 Extensions，或是整个 Stable Diffusion 都不要了，这个非常的简单，想要解除哪一个就去第一个技巧所说的那个地方删除掉它就可以了。例如我们要删除这个 Checkpoint， 把这个名称记起来，再到刚刚所说放置 Checkpoint 的地方，找到相同的档名，直接删掉就可以了。如果没有按这边的话，虽然删掉了，它还是会显示出来哦。按一下这边重新整理，这样它就不见了。 Wara 的做法也是一模一样，假设我所有的 Wara 都不要了，来到 Wara 放置的目录，全部把它删掉就可以了。这边一样要按这个按钮来重新整理，这样就删光光了。再来是 Extensions，假设我不要这一个，一样档案名称记起来，来到放置 Extensions 的地方，找到相同档名的资料夹，把整个资料夹删除掉就可以了。回到 Stable Diffusion 来看一下，它还在的原因是因为我们还没有重新整理，这个记得要按这边来重新整理哦，这样就删除掉了。这是我们分享的第二个 Stable Diffusion 档案管理的技巧。哦，差点忘了，
如果你要解除整个 Stable Diffusion， 就把安装 Stable Diffusion 的资料夹整个删掉，再到控制台把 Python 和 Git 解除安装就可以了。这边老阿贝还要使用，所以就不删除了。再来分享第三个 Stable Diffusion 档案管理的小技巧。有人在安装完 Stable Diffusion 后发现磁碟空间不太够了，该怎么办呢？有两种方式可以处理。第一种方式就是先在安装一次 Stable Diffusion 在其他硬碟上，确定运作没问题后，把第一个技巧所说的 Checkpoint、Warren 和 Extensions 搬到新安装的地方。如果你还有其他想要搬的，也一起搬过来。搬完确定运作没问题后，就可以把旧的删除掉了。如果你不想重新安装，可以用 Windows 提供的符号连接方式来把容量比较大的资料夹连接到其他的硬碟槽里面。就以今天所分享的以 Checkpoint 资料夹所占的容量最大，再来是 Laura 和 Outputs。 下面就是来实作一下如何把这三个容量大的资料夹连接到其他的硬碟槽里面。先来实作 Checkpoint。 来到放置 Checkpoint 的资料夹，按滑鼠右键选择重新命名，在到名的地方再按一次滑鼠右键选择复制，先把档案名称复制起来，在到名的最后的地方加上 -1， 这个加上什么都可以，只需要跟原来的档名不一样就可以了。再来选一个您要放置 checkpoint 的地方，老阿贝选的是 G 这个槽，想要放置在 SP Files 这个资料夹里头。在这里面新增一个资料夹，把刚刚复制的名称贴上去，这个名称也不一定要使用这一个名字，只是这样做比较好辨认。再来点这里回到旧的 checkpoint 资料夹那边，点两下进入这个资料夹，在这边点一下，并按滑鼠右键选择复制，把这边的路径复制起来，然后直接在键盘上面输入 CMD， 输入完后按下 Enter， 在这边输入 MKLINK 空格斜线 D 空格，注意一下这边的两个空格，再点一下滑鼠的右键，就可以把刚刚复制的那个路径贴上。这边要特别注意一下，把刚刚在档名最后面加上去的 -1 删除掉，像这样。再来回到我们要连接过去的那个资料夹，一样在这边点一下，再按滑鼠右键把路径复制起来，再回到刚刚的那个 CMD， 这边后面先打一个空格，再点一下滑鼠右键，就可以把刚刚复制起来的路径贴上，然后按下 Enter， 出现这样的讯息就表示成功了。如果你出现这样的错误讯息，就是在那个来源 Checkpoint 资料夹没有改到名称，像这样。因为它会建立一个相同名称的连接资料夹，所以之前我们这边后面才要加上 -1 来改名称。回到我们刚刚成功后的画面，成功后这边会出现一个符号连接的资料夹，这个是它的符号。下面这个是旧的 checkpoint 资料夹，如果没在后面加上 -1 改名称的话，就会出现刚刚档案名称相同的错误讯息。再来打开这个旧的 checkpoint 资料夹，把里头的资料全部选起来，按滑鼠右键选择剪下，再到新的连接资料夹，把这些剪下的档案贴上，这样就完成咯。那我们到新的资料夹来查看一下，选至硬碟，点进去 SD Files， 再点进去，我们刚刚贴上的 Checkpoint 就在这边，所以刚刚那边的硬碟就会少了这些容量。再来就是可以把改名的这个资料夹删除掉，讲起来很复杂，不过了解之后做起来是很简单的。我不讲解，再做一次 Laura 的流程给大家看一下。
这样就成功做好连结了，再来把 Laura 档案移过去就可以了。移过去后再把旧的 Laura 资料夹删除，这样就完成了。这个错误是因为我没有把那个 CMD 关掉，关掉后再删除一次就成功了。这个技巧对老阿贝来说非常的好用，因为老阿贝会装了很多不同的 AI 绘图工具来测试，把不同的测试相同使用的档案连接到同一个地方，可以替硬碟省下不少容量，也可以把这个地方放在速度最快的 SSD 中来提升读取的速度。最后再来说明，如果你把整个 Stable Diffusion 直接搬到其他的硬碟和其他的资料夹上面会有什么问题，老阿贝这边直接来测试看看。首先在启动的时候会出现这一些错误讯息，但有时候没有错误讯息看起来又很正常。打开 Web UI 来看一下，看起来很正常，之前有大大回报。 Extensions 没办法搜寻和安装，果然是不行。老阿贝这边建议尽量不要这样移动 Stable Diffusion， 因为可能会出现一些奇奇怪怪的问题，来重新整理试看看。这样子又可以反反复复的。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再帮老阿贝订阅分享加按小铃铛。谢谢大家，祝健康快乐。老阿贝下台一鞠躬。